对啊。你头发这样超级亮，超级红棕的。不是啊，我想尿尿，而且还没抽烟。你就刚在那边尿就好了。哎呦，吓到！尽量不要拍一些恶心的东西哦。什么啦？哎，回头。嘿。那我们去那个山谷的那个下面3号线。旅途愉快。那多保冰。来这里。咕咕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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咕，死掉了！换你，这样换你。啊，开始咕。你很慢哎。咕咕咕咕咕。你要高音，高音啊，要高音。咕咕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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你们要咕它才动。咕，要咕高音高音，我在看你，开始转头，转到快落枕。咕咕咕咕咕咕。我死掉了。没有，差点死掉。完事 OK。没了。有个更难的。